在你买床之前，是不是会担心买回家睡起来咯吱咯吱响，或者哪一天床给睡塌了？这些问题当然不能发生在一张合格的床上，这也是一张床的底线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从事家居行业7年的 Leo。本期视频开始之前，先看一段翻车视频。我再抄给你看一下啊，我们家一个床板。这主播是真反向带货。第一，这个床板厚度确实一般。第二，就是这个主播的测试方式存在一定安全隐患，大家不要效仿。他是在最不受力的地方去跳，这种测试，我觉得市面上50%以上的床板都会这样。再看看这个主播的操作。他这种方式，几乎市面上100%的床板都不会出现问题，因为他踩在这个床体的数量上，所以这种测试床板的方式，大家看看就好。你的床会不会塌，睡起来有没有声音，都和床板有着至关重要的联系。那么选择什么样的床板才能避免踩坑呢？第一，如果预算足够，尽量选择整根铺装床板，而非拼接床板。这种床板能在每个和床体的接触面都用螺丝固定，这样就避免了床板和床体之间产生空隙。如果有空隙，一按压，床板和床体就会发出碰撞的声音，这就是大多数床异响的原因。第二，床板之间的缝隙尽可能的越密越好，但是不要用这种整块板的床板，睡一段时间就会发现床板上都是水汽，容易滋生细菌。第三，尽量选择带中伸腿的床底，大多数这种数量结构都会带。如果你已经买好了床，发现不带也没有关系，可以搜索床支撑脚，选择这种可调高度的自行安装。第四，通常床和床板不是同一家工厂生产，如果你去家具源头工厂买床，通常批发价是不含床板的，而零售附赠的床板都是来自品牌方自行定制或者批量采购。用什么样的床板，什么样的木材，完全是看产品定价，毕竟羊毛出在羊身上，我们也表示理解。那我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现在越来越多的店铺卖床开始附赠床垫，那些送的床垫好不好？里面又是用的什么材料？想知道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点赞过5000给大家出一期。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评论、转发，关注6哥让你买家具更省钱。我们下期再见。